主料，柚子一个，白糖500克，水50克，橘子3个，盐，柚子洗干净，削下外皮，放盐，清水泡4小时以上。过肉包皮切小块，备用。泡好的柚子皮切丝，放盐，大火煮开清水，放入切丝的柚子皮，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30分钟，柚子丝接近透明。注意，放盐是为了去除柚子皮的苦涩。500克糖加入100克温水，搅匀，放入所有备料到不粘锅，大火煮开，转小火，慢慢熬，小火熬至40分钟后，出现透明亮晶晶的效果。注意，熬制期间，随着水蒸发的越来越少，要不停的翻炒，以免糊锅底。晾凉，放入蜂蜜搅匀，密封在罐子，随吃随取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